穿越斗罗，你出生在七宝琉璃宗麾下的七宝村，父母拥有的武魂都很普通，母亲是一颗珠子，没什么用，先天没有魄力，父亲倒是一把剑，原本是不错的战武魂，但问题是这是把袖剑。话接上文，随着胡列娜的认输，七宝琉璃宗这边响起了阵阵欢呼，尤其是宁荣荣直接扑到了天灵怀里，实在是太解气了。谁叫武魂殿刚刚那么欺负他们？燕立即上台将胡列娜扶了下去，还恨恨地看了天灵一眼，伤了他的心上人。此刻他已经将天灵视作不死不休的仇敌了。鬼魅给三人都检查了一下，松了口气。这三人看似都遭到重创，实则都是轻伤。燕背部2道伤痕并不见骨，调养一段时间就好。至于被封印的魂力，只要随着冥想自会解开。胡列娜非常虚弱，不过只是精神力损耗过大，休息一段时间就能复原。邪月最惨，身上居然有3处致命伤，但是在天灵精妙的剑技之下，其实都是皮外伤。鬼魅骇然地看着邪月身上的伤口，脖子上的、手腕上的以及胸口处，每一处只要剑锋偏离1公分，就会要了他的命。如此精微的剑术，就是陈星年轻时也不一定做得到，差点又让陈星那个老东西给骗了。什么只学杂七杂八的，搞得自己剑法不精，这叫不精，都到举重若轻的境界了好吗？另外的就是邪月之前施展圆月，导致魂力消耗过大，但这根本不是问题。鬼魅先为他止住血，然后稍微输了点魂力给他，他很快就又变得精神奕奕了。邪月，到底发生了什么事？为什么你们的武魂融合技会被破解？鬼魅质问道。他不敢相信一个小小的魂尊能破解足以匹敌魂帝的武魂融合技。其实论力量，天灵当然远不如妖媚这招，但他的武魂正好就克制他们。邪月回忆起当时的那一幕，心有余悸地述说道：当时我和娜娜已经运起全身魂力，准备使出圆月一口气将他击杀，但是没想到他的第3魂技居然有强行分开我们武魂融合的能力，简直是我们的克星。因为突然分离，我的圆月被打断，魂力全部耗尽，就变成了任他宰割的羔羊。邪月说到最后已经是怒不可遏，甚至一拳打在了地上，将地面打出一个很深的拳印。因为失去了魂力护体，他的手指都开始流血，但此时他心中只有满腔愤恨，根本感觉不到疼痛。另一边，天灵接受完七宝琉璃宗众人的欢呼，和古然、荣荣3人走到宁风致面前。宗主，弟子3人不辱使命，得胜归来，做得很好。君天灵、宁荣荣、古然，你们3个听着，我现在以七宝琉璃宗宗主之名，记你们3人各一大功。宁风致严肃道：宗门大功可不只是一个名头这么简单，这是获取宗门资源的途径，亦是在宗门中不断晋升的保障。就算天灵和古然是封号斗罗徒弟，宁荣荣是宁风致女儿，如果寸功未立，即便他们将来要继承长老或者宗主之位，也不会有多少人信服。多谢宗主。在大庭广众之下，即便是平日里没大没小的宁荣荣，如今也是非常乖巧，学着古然与天灵向宁风致行礼。我仿佛看到了未来新一代的琉璃宝塔剑骨头组合。宁宗主，老夫真是羡慕你啊！宗门有如此出色的3个传人，玉元镇的语气简直说不出的酸。他一直在外炫耀的玉天恒，在天灵面前根本没有半点可比性。玉天心也比不上吃了铁甲牡丹的古然，更何况还有一个资质超过宁风致的宁荣荣。七宝琉璃宗今日不仅展现了当下实力的强劲，更展现了他们底蕴之深厚。毕竟年轻一代才是宗门的未来。呵呵，老鬼，你还有什么屁要放吗？独孤博到现在还不忘说风凉话。他虽然答应不再对鬼魅出手，却不妨碍用垃圾话气死他吗？跟天灵一起待了半年，他已经从天灵那学了不少损人的话。哼，愿赌服输，阴阳取什么封号，你们自己决定。我们武魂殿不再参与。鬼魅此刻的脸色真仿佛鬼一般，要多恐怖有多恐怖。可独孤博就喜欢看他这样的表情，继续道：取什么封号，这本来就是人家的自由。我说的是那块万年宝石类魂骨。今天各大宗门以及天斗皇室的人都在场，你应该不会食言吧？老毒物，这是我们武魂殿和七宝琉璃宗的事情，你这个外人瞎掺和什么？鬼魅怒声质问。原本他还真想反悔，毕竟是万年宝石类魂骨啊。他们武魂殿都没几块，但现在独孤博大庭广众之下拿出来说，他一旦食言，武魂殿的名声就完了，这对他们来说远比失去一块魂骨打击更大。谁说独斗罗冕下不能参与我七宝琉璃宗之事了？宁风致站了出来，他要宣布今天的第2件大事了。各位魂师界同僚，其实我今日邀请大家来此，除了是参加阴阳长老的封号大典外，还有一件事要宣布，那就是我七宝琉璃宗将在今日设立第4尊长老之位。想必大家刚刚也看到了，在七宝大殿上的座位是4张，而不是3张。你们是不是都以为这张座位无主，是我为了激励宗门弟子而设立的？你们错了，这第4张座位的主人就是独斗罗冕下，他将在今日正式加入我七宝琉璃宗。宁风致一字一句意气风发地述说着，一门4斗罗，这就是他张扬的底气。除了早就被自己孙子告知此事的玉元镇与石磊之外，其余人目光都紧紧地盯向了独孤博，他们想要听到独孤博亲口承认。谁都知道独孤博是最向往自由的魂师，武魂殿多次邀请他，威逼也好，利诱也罢，甚至袭杀，能做的他们都做了，独孤博依然不为所动。难道今日他真的要打破自己的坚持，加入七宝琉璃宗？独孤博在众目睽睽之下走到宁风致面前，笑道：宁宗主，我并不想叫你宗主，感觉自己低你一等了。听到独孤博此话，所有人都以为他是在拒绝宁风致，却没想到独孤博下一句直接话锋一转：不如这样，从今以后，我和老贱人老骨头一样，直接叫你风致可好？听起来也亲近些。宁风致微微一笑：当然可以，您愿意这样叫我，是风致的荣幸。那我以后也叫您一声独孤叔吧。他们的这番对话无疑证实了宁风致刚才所言，独孤博居然真的加入了七宝琉璃宗。从此之后，七宝琉璃宗岂不是就将成为了一门4斗罗的超级大宗？老毒物，你这是什么意思？我们武魂殿邀请了你这么多次，你都以不喜拘束的理由拒绝，现在却加入了七宝琉璃宗。鬼魅这次是真的被气得破防了，形象什么的见鬼去吧！
他现在就想知道独孤博这么选择的原因，不然他念头不通达。独孤博一旦加入七宝琉璃宗，那七宝琉璃宗的实力上涨的可不是一星半点。他单打独斗能力虽然不强，但群战却可怕到了极点。人海战术于他而言毫无意义。或许原来的他打不过其他任何一位封号斗罗，但是他却可以将整个战场杀得只剩封号斗罗。更别说手握血色天鹅吻的独孤博实力已经更上一层楼，95级以下的普通封号斗罗都在难以免疫他的毒。没办法，这个小怪物说了他会给我养老。我一想自己已经一大把年纪了，叶儿又总有一天要嫁出去，是该找个地方安享晚年了，所以就答应了这小怪物。独孤博指了指天灵，脸上露出一抹长辈对晚辈的慈爱。又是你！鬼魅恶狠狠地看向天灵。如果这里不是七宝琉璃宗，他真想动用自己封号斗罗的实力，将他斩杀当场。似乎感觉到了他的杀意，陈星、古荣、独孤博、阴阳4个封号斗罗齐齐站到了天灵身前。只要鬼魅一有异动，他们就会毫不客气地将他撕成碎片。很多年轻人又羡慕又敬佩地看着天灵被4个封号斗罗保护，这是何等的待遇！鬼魅无奈，只得强行按捺下自己的杀意。不过今天的事他记住了，天灵已经上了他的必杀名单。因为鬼魅不再捣乱，众人回到七宝大殿后，阴阳的封号大典终于圆满完成，他的封号正是雷音。大典结束，七宝琉璃宗立刻招呼各宾客落座。不过鬼魅这些武魂殿之人现在哪里吃得下东西，袖子一甩就准备离去，连招呼都懒得打一个。就在此时，玉元镇忽然站了起来：“老鬼，先别急着走，我今天也有一件事要宣布，正好你们武魂殿也在，就拜托你们帮忙见证一下吧。”鬼魅回头道：“老龙，你又有什么事？”呵呵，天恒，把东西拿出来。玉元镇呵呵一笑，回头朝着自己孙子道：“是。”玉天恒从魂导器里拿出一个宝石箱子，外包装就如此精美，可以想象里面的东西又将是何等贵重。天灵注意到天恒拿着箱子走来的时候，脸上有着无比激动的神色，看来玉元镇下面要宣布的事情和他有关。难道是？天灵心中想到了什么，不禁为天恒感到开心。宁宗主，独孤冕下，这是晚辈送给2位的聘礼。晚辈倾慕独孤前辈孙女独孤雁小姐已久，今日不自量力，希望独孤冕下能成全在下，将燕儿许配于我。我玉天恒愿在此以我的武魂立誓，今生今世绝不负燕儿。若为此事，武魂崩碎而亡。天恒用誓言表达了自己的决心，然后期待地看着宁风致与独孤博。下方的众人又慌了，独孤博已经加入了七宝琉璃宗，此时玉天恒向他求亲，那岂不是代表天下第2、第3两大宗门要联姻？这种强联合，恐怕即便是武魂殿与天下第1宗昊天宗，也不得不感到忌惮。宁宗主，老独，你们看我这孙子，虽然不如天灵那样精彩绝艳，但也勉强算得上一个天才了吧？他又与独孤雁两情相悦，你们何不成全他们呢？玉元镇笑道：“我没有意见，独孤叔的孙女自然由他做主。”宁风致这么说，其实是已经同意了。哼！独孤博冷哼一声，对于抢走自己孙女的玉天恒，他是怎么都看不顺眼。不过没办法，谁让自己孙女就认定他了呢？你要娶我孙女可以做到2件事：第一，证明自己的天赋，20岁之前魂力达到45级以上；第二，得到燕儿自己的同意，我不会逼她嫁给自己不喜欢的人的。多谢独孤前辈。玉天恒大喜过望。独孤博提出的这2个条件对普通人来说很艰难，但对玉天恒来说却如同吃饭喝水一般简单。他如今魂力都已经达到了38级，只要再给他几年时间，提升7级根本不是事。而且独孤雁的心现在就已经是他的了。第2点，他早已达到。恭喜你啊，天恒！天灵与黄豆战队几人纷纷上前贺喜，而宁荣荣与叶玲玲则围在了独孤雁身旁。此时的独孤雁满脸通红，与以往那英姿飒爽的模样完全不同。不过他很开心，玉天恒今天在众目睽睽之下，在如此多的封号斗罗面前当众求婚，实在是太有范了。玉元镇笑道：“哈哈，实在太好了。天恒，你还不打开盒子，把聘礼交给宁宗主与独孤先生。”是。玉天恒一眼打开了宝箱，顿时一阵如同紫宝石一般的光芒从盒子里闪耀了出来。在场的高手甚至还能感觉到里面的东西还蕴含非常强大的魂力。待到光芒逐渐散去，他们才终于看清，里面是一块紫色的头骨，头部魂骨。众人骇然，又是一个极品珍宝。我们可不像有些人这么小气，拿些品质一般的千年魂骨忽悠人。玉元正义有所指道：“宁宗主，独孤先生，这块头骨是我帮族内长老猎杀一只5万年毒电蝾螈所得，只可惜这块魂骨只继承了毒电蝾螈的毒属性，却没有继承电属性，因此并不适合我族。今日恰逢其会，将它送给独孤先生，也算给他找到合适的主人了。”蝾螈外形有些像蜥蜴，也是亚龙众的魂兽，毒属性龙重5万年，还是珍贵的头部，这些因素加起来，说这块魂骨价值连城丝毫不为过。武魂殿之前拿出来的2块和这块一比，提鞋子也不配。老龙，你的诚意我收到了，还望你们以后好好待我家燕儿。独孤博终于彻底放下，能拿出这东西做聘礼，就可以看出玉天恒对独孤雁的重视。他资质不错，又与独孤雁两情相悦，独孤博是真的再也找不出半点反对的理由了。七宝琉璃宗与蓝电霸王龙家族联姻成功，从今以后，玉天恒、独孤雁就是未婚夫妻了。七宝琉璃宗连续迎来了2件大喜事，这顿宴席可谓是宾主尽欢。当然，有些人除外，比如饭也不吃匆匆离去的鬼魅，以及全城面目狰狞的天象呼延阵。上3宗2大宗门联手，他向贾宗到底什么时候才能出头啊？3天后，七宝城外，玉天恒与独孤雁仿佛生离死别一般看着对方。天恒，一路小心，我会等你回来的。独孤雁温柔道。第二，无论我在哪里，都会时时刻刻想着你的。玉天恒紧紧握着独孤雁的手，就是不舍得松开，让在场的单身狗相当无语。不就是玉天恒要回家一趟吗？要不要这么依依不舍？奥斯罗实在忍不住了，我们不是约好3天后重新在天斗皇家学院聚集的吗？你们要不要这副样子？3天都等不了了，不嫌腻得慌吗？别忘了，这里还有6只单身狗呢，你这单身狗是不会明白的。还有，
谁说这里有6只了？难道你不知道石墨他们2个家伙早就不是处男了吗？玉天恒斜眼道，这还是自己父亲告诉他的。其实他当初听到这个消息的时候也很震惊，因为这2兄弟在对我就是实打实的哈哈。奥斯罗更是一脸不敢置信的看着2人，说好的一起单身，玉天恒也就算了，毕竟他和独孤雁都眉来眼去好几年，但你们2个看起来最老实的，居然最先偷跑。作为哥哥的石墨不好意思的挠挠头，嘿嘿，其实这也是我们家族的安排。我们玄武龟武魂比较特殊，达到一定年龄必须通过和异性的特殊仪式，才能进一步觉醒血脉。不过我和哥哥可没有始乱终弃啊，我们和那2个女孩说好了，等我们毕业了就娶她们为妻的。现在他们都好好的住在我家呢。为防误会，石墨接着解释道，天灵了然，原来他们和后世的徐三石一样，体内的神兽血脉都要靠这样的仪式觉醒了。只可惜他们的血脉似乎没有徐三石那样深厚，即便成功经过了仪式，也只是略微加强了武魂威力，却并没有成为真正的神兽玄武。不然他们黄豆战队就又要多2个神级武魂了，连石家兄弟都有未婚妻了。玉峰、小天，果然看来只有我们4个难兄难弟了。奥斯罗沮丧道，你说你的，不要把剑哥哥算进去，剑哥哥有我呢。这时宁荣荣又不知道从哪里冲了出来，抱住天灵一条手臂，凶巴巴的叫道，那个虽然我还是单身，但我至少有目标了。古然不好意思的斜了一眼叶玲玲，看着天灵和古然身旁分别站在萝莉与少女，奥斯罗知道自己又错付了。这些既有颜又有天赋的家伙怎么可能是单身嘛？奥斯罗看向了最后的希望。玉峰，莫哀老子，我有女朋友。玉峰虽然平时话语最少，但其实就是个闷骚。天灵就不止一次看见他和一个漂亮的学姐几次偷偷的在外面约会，他其实才是最早脱团的人。对了，还有一个秦老师呢，听说他也准备趁这3天带周岩回一趟史莱克学院，见见赵无极与弗兰德。他是孤儿一枚，对他而言，2位院长就是他的长辈，所以这次2人其实是去见家长的。或许过不了多久，秦明就可以抱一只小狼崽了。唉，奥斯罗，节哀吧。天灵拍了拍奥斯罗肩膀，反身走回了七宝城。其他几人也都可怜兮兮的看了他一眼。搞了半天，小丑就只有他一个人。宾客已尽皆散去，独留奥斯罗一人在风中凌乱。另一边，鬼魅一行也已经回到了武魂城。此刻，黄金一代3人和鬼魅都跪在殿内，大气都不敢喘一口。比比东已经听完了他们此行的汇报，他一句话都不说，只是不断敲击着手指，同时握着教皇权杖的那只手仿佛要把杖柄捏断似的。熟悉他的人都知道，此刻的比比东看似平静，其实已经愤怒到无以复加。好，真是很好啊！我武魂殿长老鬼魅加黄金一代3人，居然被一个9岁的孩子耍得团团转，不仅挑拨离间即失败，还丢掉了一块万年宝石类魂骨。许久之后，比比东以无比冰冷的口气说道：“老师，这都是我的错。本来鬼长老准备拒绝这场赌约的，是我坚持要拿魂骨做赌注。我以为那小家伙只是在虚张声势，你要罚就罚我吧。”胡列娜低头恳求道：“你以为这件事你一个人能担下来吗？你的问题不是答应赌斗，而是在答应之后却输了。面对一个大魂师加2个魂尊的组合，你们3个魂宗居然败得如此彻底，武魂殿的脸都被你们丢光了。”比比东寒声道。3人低着头不敢言语。比比东继续道：“你们知道自己输在哪里吗？我告诉你们，就是2个字：轻敌。首先是娜娜贸然展开精神攻击，却没想到对方精神力比你更强，从而被反噬，一上来就失去了战斗能力。然后是燕，有勇无谋，还过于自大，非要用弱小的魂技来戏耍别人。若你一开始就使用第4魂技，怎么会沦落到魂力都被封印的地步？最后是邪月女，娜娜和燕都被那个天灵克制，他们败北也算情有可原。可是你呢？你是这里最有希望打败他的人，却依然被他牵着鼻子走。”说到最后，比比东站起身来，气息外放，封号斗罗的气魄压得3人腰背都无法挺直。教皇冕下这件事也不能全怪他们3人，实在是那个天灵太过强悍，而且心机深沉，连我都被他耍了。鬼魅开口劝说道：“是啊，谁能想到一个9岁孩子会这么可怕呢？这件事换成任何一个人去，只怕都会沦落到和老鬼一样的结局。作为好基友，月关自然不能看鬼魅白白受罪。”比比东看了几人一眼，冷笑道：“呵呵，这么说来，你们是都对那个天灵心服口服了，也不打算再找他一雪前耻了，是不是？”“当然不是，老师，我向您发誓，下一次我一定击败他。”胡列娜坚定地抬起头，顶着封号斗罗级别的压迫，直视着比比东。比比东满意地坐回了教皇之位。今天总算让他听到了一句令自己满意的话。娜娜不愧是自己的嫡传弟子，这股不服输的劲很像他。也罢，事已至此，这件事就暂时作罢。但我告诉你们，若你们下次再输给那个天灵，就全去迷踪大峡谷历练3年吧。”比比东说道。闻言，众人算是松了口气，不过还是非常后怕。迷踪大峡谷那个地方，怕是只有鬼才能生存吧？3年，只怕他们就真的要变成鬼了。老师，您知不知道那个天灵的能力到底是什么？为什么能克制我何燕？甚至连哥哥与我的武魂融合技都对他没用。胡列娜问道。他需要尽可能的知道天灵的信息，这样下次才能克敌制胜。那日之败已经被他视为一生的耻辱，必须要天灵的血才能洗净。依照你们的说法，那个天灵的确不凡。娜娜，你的魅惑之所以对他没用，我想是因为他有魂骨护体，而且是增加精神力的头部魂骨。而燕攻击他的火焰之所以会突然消失，那是因为属性上的绝对压制，他应该拥有极致之火。最后是他的第3魂技，叫风水流转，是吧？我猜那招的作用是解除状态。你和邪月的武魂融合虽然厉害，但那也属于状态类魂技，当然会被他紧紧的克制住。比比东不愧是教皇，还是大师当年的爱人，就听他们这么一说，就把天灵的情况猜测的8、9不离10了。唯一错的，那就是天灵的拥有的并非头部魂骨，而是外附魂骨。毕竟那东西太稀有，没人会往那边想。所以说，其实我们是很有机会赢的。如果我的魅惑不针对他，转而针对另外2人，应该能很轻松的将他们打败。
还有焰，只要他不用火，改用土，就不会被天灵克制。哥哥更是有机会斩杀天灵，只要不用武魂融合技，凭哥哥超过40级的魂力，单独使出圆月也不是一个30多级的魂尊能够应对的。胡列娜的战斗智商果然不错，听比比东这么一分析，立刻就想出了很多应对之策。娜娜说的有道理，我们这次不过是被算计了，下次绝不会再输给他。我的月刃，下一次必然会亲手斩下其首级。被胡列娜这么一说，邪月与焰立即恢复了信心。一旁的鬼斗罗暗暗点头。胡列娜不愧是教皇亲传，能力果真比自己弟子强。失败不可怕，可怕的是畏惧失败。他很轻松就帮两人找回了性命。那么来说说七宝琉璃宗的事情吧。好个天下第2大宗，一门4斗罗，这已经完全超越当初的昊天宗了。比比东说起了正事，现在的七宝琉璃宗实力已经过剩了，成了他的心腹大患。教皇冕下不必担心，一门4斗罗看似强大，但比之我们武魂殿还是差了不少的。月关劝慰道。比比东扫了一眼月关，愚钝，你别忘了，那4位斗罗中有攻击第1剑道陈星，防御第1古龙，群战第1独孤博。我们的封号斗罗数量再多，对他们也没意义。手拿血色天鹅吻的独孤博，可以将超级斗罗以下的封号斗罗全部毒杀。比比东原本策划将来对付七宝琉璃宗的4位封号斗罗，可都是95级以下的，现在计划必须改变了。可是他手下等级最高的就是月关与鬼魅了，连他们都不是独孤博对手，难道要他亲自出手？比比东很快否决了这个想法。接下来的10年是他继承罗刹神位的关键时刻，不能因小失大。那么方法只有一个了。比比东目光看向了供奉殿的方向，将来他恐怕要付出些代价，让那里的人出手，才能对付得了七宝琉璃宗。算了，你们都下去吧，我要好好想想。对了，娜娜留下。比比东挥了挥手，让月关、鬼魅等人全部退下。那个冕下答应给七宝琉璃宗的万年宝石类魂骨，我们是否要守约？鬼魅离开前试探着问道。比比东的权杖用力敲了敲地面。哼，你们当时可是当着各大宗门与天斗皇室的面说的，你觉得我们能反悔吗？万年宝石类魂骨我们储藏的还有3块，让洛尔迪亚拉拿1块给七宝琉璃宗送去吧。记住，不要选择头部的。宝石类魂骨最适合的就是头部，如果是其他部位，那效果就会大大减弱。比比东终归是要让损失最小化。是。鬼魅生怕比比东再生气，赶紧和月关等人一起退了下去。教皇殿里只剩下了比比东与胡列娜2人。胡列娜恭敬道：“老师，您留下我是有什么事吗？”娜娜，我知道你刚刚说那些话，其实只是为了恢复邪月与焰的信心，但你扪心自问，你们将来再遇上那个天灵，胜算几何？比比东质问道。他想听听胡列娜的真实想法。胡列娜低着头，果然是瞒不过自己老师啊。胜算不足50%，而且随着时间推移，这个胜算还会不断降低。他这是考虑到天灵那恐怖无比的天资，现在天灵跟他们相差近10级的情况下，都能碾压他们。他一旦等级上也追上他们，那就真没一点希望了。果然如此，真没想到七宝琉璃宗出了如此天骄，这世上除了他以外，只怕再无人能与之抗衡。可惜比比东想到了千仞雪，他的资质绝不逊色天灵，只可惜千仞雪与他关系并不好，甚至可以说势成水火。娜娜，你的天分绝对也是最顶级的，你要相信自己。现在把这个吸收了吧。比比东突然拿出了1块宝蓝色的头部魂骨，魂骨缓缓飞到胡列娜手上，令她惊讶不已。老师，这是精神凝聚之智慧头骨，出自一头5万年以上的魂兽，乃精神系魂骨中的极品。既然那个天灵是因为魂骨才在精神力上超过了你，那你就在同样的地方赢回来。难道我们武魂殿的魂骨还会逊色他七宝琉璃宗不成？比比东魄力十足道。这块魂骨原本是数年之后在全大陆魂师精英大赛上的冠军奖品，但这次为了让胡列娜将来能成功打败天灵，比比东提前拿了出来。多谢老师。胡列娜大喜过望，她当然知道这块魂骨有多珍贵，吸收了它之后，自己的精神力起码会强大数倍，到时就再也不怕天灵了。胡列娜彻底恢复了自信。天灵、七宝琉璃宗，你们都给我等着，我胡列娜迟早要让你们付出代价。各位宝子们，精彩后续可在手机应用商城下载起点读书，注意是起点读书哦。搜索崛起神剑，注意是输入崛起神剑4个字哦。搜出来的第一本就是。感谢各位的观看，再见。